大概40岁以上有30%以上的人都有呼吸中止症。意思就是说，随着年龄，我们的这些软腭也好，或者是鼻子后面的这些结构也好，它会变得比较松弛。所以，包括舌头的这一部分松弛的结果，在我们平躺睡觉的时候，它就会变成我们呼吸道的一个阻碍。睡眠时缺氧会造成体内交感神经活性增加，膀胱收缩，跟着敏感。国内医界分析出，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同时患有膀胱过动症的比率，随着不同程度急速攀升，重度者甚至高达80%，治疗策略被迫跟着调整。我们不会单单给他镇定剂使用，因为那个毕竟只是10%-20%的病人是这样，可是甚至更高的比例是因为他有背后的原因是因为呼吸中止症。所以，我们这一类病人，我们就不会给他镇定剂使用，我们反而会积极治疗他的上呼吸道狭窄。膀胱过动症除了压力因素，如今也定义出诊断新方向，好发族群还是要多留意。呼吸中止症的好发族群，第一个是肥胖，或者是上呼吸道狭窄。那上呼吸道狭窄包含鼻子，不管任何原因，比如说鼻中隔弯曲、鼻过敏、鼻息肉，或者是扁桃腺太大。程度越轻，手术成功率越高，就连重症也有30%以上的治疗率。只要出现频尿、夜尿、急尿等等现象，都要特别注意睡眠品质。大新闻肖志杰、徐英豪台北报道。